先前呢已经跟大家介绍过，就是国际牌的电起子改成锂电池，目前是用单颗的锂电池做动，使用起来呢是相当方便，是我爱用的水车工具之一。今天呢，又改了一只牧田的双向电钻起子。那它原本是用7.2伏的电池，不过电池已经老化挂了，所以被我改成2节2串的18650锂电池，拿起来更轻，操作起来更方便。操作起来也是相当的猛，非常好用。